别的特性哈。碱的话呢，通常是后面伴随什么？后面伴随 OH。哦，但是呢，我说呢，如果是 EA 组加上 OH 就一个，对不对？如果2A 组搭配 OH 就几个？就2个，因为2A 组通常在2正，EA 组通常1正嘛。如果3A 组嘞，就是什么？就是3正嘛，是不是 ？OK 吗？对不对？来画个法线，对不对？法线跟界面加几度？90度嘛。法线，这是法线，是法线 ，OK 吗？好，就这样讲20度，大家有问题？我当初基本上，我一开始是那个在硕士班毕业的时候，我是读交光电的。那硕士班毕业的时候，因为我本来是选择台积电工作，那可能申请替代役之后，我比较喜欢那种讲话的行业啦，所以我会选这份行业是因为我在兼顾面包的同时，就是交光电，他硕士班毕业，他要找工作很容易嘛，那我就额外支持我的兴趣，可能我兴趣方面就是教书。那我觉得教书方面比较容易得到跟孩子互动的成就感，所以我才会选择这方面的职业。好，这个职业基本上我觉得学历应该蛮重要的啦，因为孩子还是会第一个家长会看你的学历到底是多高，你才有办法去教动孩子嘛。所以基本上我觉得学历，我认为做一个补习界老师的话，一定要读到至少要硕博士，至少台清交的硕博士可能会比较适合一点，这样对家长。可能给予家长的信任感也更高。那第二个问题就是，需要什么样的经历吗？我觉得这个是要训练的，因为教高中补习界的话，基本上我以前到现在已经备过课，大概已经熟练了。前面2年是在做备考，要累积一个经验呐，然后面对台上的一个台风的时候，可能要做一个很完善的整理，就是说我可能有时候一直对自己对镜子训练呐，所以有时候回家洗澡的时候就是看着自己这样。我要讲什么？我要练2-3年之后有了经验之后，才能够上台去给学生做一个指导的动作啦。所以我觉得经验甚至会比学历更重要，但是家长在乎的是学历啦，所以我觉得兼具是最好的。好，做时间的话，基本上我大概就任补习业的时间，可能星期1到5的每天晚上，还有星期6日的各12个小时，所以我每天在补习班的时间大概有40几个小时。那其他时间都在做博士班的研究啦。那为什么会选择补习班？因为其实他待遇也比较好啦，因为他是自己当老板嘛，自己当老师也自己当老板，所以基本上我的薪水待遇里面大概1个月少说10几20吧，少说10几20万左右哈。所以，但是要得到这个薪资，要前提就是我前面大概已经努力了10几20年，还有可能要有一些兴趣支持啦。因为你说1个礼拜要撑可能30-40个小时，那没有兴趣支持可能会爆肝嘛，爆肝爆死掉吧。所以基本上我觉得这个待遇的情况，服务的对象对小孩来说，基本上我可以增加对小孩的互动感，那成就感蛮高的。好，那所以第3题差不多就这样。一定要去把高中念好，对吧？如果你高中不念好的话，你怎么以后教未来的小孩？给你们的勉励就是说，希望你们上大学或者到硕士班、博士班的时候，你不要认为教小孩就只是为了赚钱，因为我认为说教小孩为了赚钱，在这个心态的情况下，其实对你教小孩的态度，会跟你真正要把小孩带好那个态度是不一样的。第一个要练你的台风啦，哈。那第二个就是说，你心态上要跟小孩互动，那希望把小孩带到最好的成绩，才是你最大的成就感。这是第2个。那第3个就是说，你还是要勉励自己啊。可能我在认真教小孩的时候，自己要具备一段经历啊。我要自己有那个实力在，那自己有那个台风在。所以，其实当补习界老师，其实要考虑蛮多东西的。那我觉得最大就是兴趣吧。对于未来补习界的要往补习界的小孩发展而言，我觉得态度是最重要的。然后最后一点。就是希望不管做任何职业里面，我觉得你要做的专精，一定要是别人求于你，而不是你求于别人。好，所以要记住这句话。好，谢谢。